东京的电车站台，人头攒动，一个40多岁的男人紧紧贴着前面的女人，他拿着手机，极其猥琐地往人家裙底送。乘务员一把揪住了他的领子。正常情况下，被偷拍的女人该报警了，但他没有。他转过身，非常淡定地对乘务员说：“别抓他，是我允许他拍的。”好家伙，这俩人是在玩游戏。男的花钱雇了模特，来大庭广众之下玩一场假装被偷拍的刺激。更荒诞的是，警察来了，无视了那份拍摄许可，扰乱公共场所安宁，把买刺激的和卖底线的一起打包带走了。别急着划走，10分钟，咱们聊聊这个灰产怪物——日本的伪盗摄产业。这就好比去吃素食餐厅，点了一份人造赛螃蟹，你一边吃一边拿放大镜扒拉盘子，非要挑出一块碎骨头，证明老板真的杀了一只海鲜。另一头，老板拿着进货单，满头大汗地跟工商局解释：“长官您明鉴，这绝对是纯大豆蛋白。”老板在拼命证明合法，顾客在拼命脑补犯罪。咱们看看这帮怂蛋到底在玩什么把戏。这个产业的规模有多大，你可能根本想象不到。在正规的手机应用商店里，曾经挂着一款软件，介绍里写的特别温馨：毕业旅行相册、家族照片共享，听起来岁月静好。但你翻开背后的匿名论坛，1小时能涌出上千个密码，只要输入密码，打开的全是被明码标价的偷窥录像，表面是相亲相爱，背地里是肮脏交易。还有一个网名叫研修生的人，把镜头藏在包的拉片上，用智能手表看着取景框，如果是暗处，他就按下开关把灯打开。他把这些视频拿去卖，7年时间卖出了1亿5千万日元。这早就不是个体户的爱好了，这是疯狂运转的印钞机。既然是做大生意，就得讲究规矩。在日本的匿名法律咨询网，你能看到这种提问：一个卖成人片的卖家小心翼翼列出流程：第一，我给钱了；第二，我复印了他的身份证；第三，他签了同意书；然后我让他穿上高中制服，拍了一部看起来像偷拍的片子。他问律师：我这样合法吗？这不是什么阴暗的连环杀手，这是一条严谨的流水线。电脑后台左边放着女孩的身份证和红手印，右边放着成片，打着马赛克，镜头剧烈晃动，名字叫女高生，裙底流出。他们用最严谨的契约精神生产着践踏规则的商品。骗不仅是对买家的，也是对猎物的。网上有个招募模特的网站，开出的条件极度诱人，日结8万日元。很多涉世未深的女孩想赚钱又害怕，怕被侵犯，怕照片流出，资本是怎么打消顾虑的？简直绝了！面试桌前，30多岁的女员工笑着说：“放心吧，咱们的客人都是带着老婆孩子的体面男人，绝对不会乱来。要是犯规，要交巨额罚款的。”听听这逻辑，有老婆孩子的体面男人，本来是个道德枷锁，在这儿成了让女孩安心的信用背书。为了让女孩们彻底放心，网站甚至配了专属税务师，帮你合法避税，防止你白天的公司发现。在这个被精密设计的局里，女孩以为赚了安全的快钱，其实早就成了案板上的肉。这层名为合法同意的外衣，早就成了屠宰场的门票。东京地检处理过一个案子，一个男人发帖招募内衣模特，女孩去了，房间布置得很专业，男人说着放松看镜头，诱导女孩脱下外衣。没过多久，他被抓了，罪名是欺骗偷拍。女孩以为这是工作，按理说这绝对够判了，但检察官最后大手一挥，不起诉，把人放了，理由是综合考量，其实就是私下花钱和解了。
在这个老手眼里，女孩因为信任脱下衣服，镜头后的她享受着合法剥夺隐私的权利，花钱买一份事后的同意，照样能完美闭环。回到买家这边，买家其实更害怕。有个买家看上了一部片子，商品页上写着免责声明，本片实为虚构，请勿追查模特真实住址，否则立刻采取法律手段。正常人看完觉得安全了，但这哥们儿慌了，他把免责声明抄给律师，问了一句直击灵魂的话，他写着实际上是虚构，但万一卖家后来因为真偷拍被抓，警察会不会来搜我的家？深夜的屏幕前，这个男人咽着口水，手心里全是冷汗。他对那句合法虚构有着病态的怀疑。免责声明写得越长，他越兴奋，他越兴奋就越害怕。既然大家都知道是假的，为什么还要买？咱们得看看这群赛博法医。老牌成人视频网站上，制作公司老板面对警察，熟练地把光碟翻到背面，指着一行比蚂蚁还小的字：警官您看，绝对是演戏。但在销售文案里，必须信誓旦旦地写上，绝对不是演戏。为了应对这种双重标准，买家进化了。深夜里，他们不按快进，把视频一帧一帧放大，脸几乎贴在屏幕上，死死盯着女孩大腿内侧的小痣，或者她被扫到时的微表情。这是一个大型的赛博法庭，他们通过微小的身体特征反向推证她绝对不知情。这群躲在屏幕后的懦夫，用最严谨的科学精神供奉内心深处肮脏的真实感。说实话，花真金白银买一份假罪恶，还得自己给自己洗脑，听着挺蠢的，对吧？但在心理咨询室里，医生们看到的是另一个故事。那些西装革履的偷拍常客坐在沙发上，理直气壮地说，只要没被发现，他就没有受到任何伤害，只要我想戒，随时都能戒。他们追求的早就不是身体，而是在拥挤的通勤电车上偷偷按下快门，并且逃脱惩罚的掌控感。看看那群买伪道社的人，在这个到处都是 KPI 的社会里，在这个必须循规蹈矩的社会里，白天在公司里当着被老板拿捏的社畜，到了深夜只能靠屏幕里虚假的越轨证明自己还有掌控权。他们不敢真的去破坏规则，只能买一张门票钻进虚拟犯罪体验营里，在警察不会破门而入的安全感中卑微地宣泄着压抑。每一张写着合法的同意书背后，都是一个虚伪的买家和一个被物化的猎物。把你群里那个老实的兄弟，那个深夜爱发奇怪链接的人，悄悄圈出来吧，别嘲笑他，也许他只是在用拙劣的方式寻找现实里得不到的自由。这里是岛国那点事儿，最正经方式讲述不正经事儿。别装了，我知道你懂，我们下期痛快点聊。